以前在加拿大有一个朋友告诉我，他们先是移民到了纽西兰，然后又移民到澳洲，两边实在是都不喜欢，最后他们决定移民到加拿大。我阿姨的朋友也问我说，澳洲是不是没有办法移民美加的人才会去的？那为什么在澳洲听起来这么劣势的前提下，我最后还是选择到澳洲念书，并且移民澳洲呢？大家好，我是贝拉。不知道点进来看这支影片的你，是跟我一样有一个移民梦，想要移民国外呢？还是说你想要出国读书，可是却在澳洲、加拿大两个之间难以选择呢？我人生第一次出国是18岁的时候，去了纽约。那个时候我觉得国外的一切事物看起来都好美好哦，我就兴起了我以后一定要移民到海外的念头。终于有一年让我有机会去了加拿大的温哥华。我在温哥华住了半年，那个时候刚好是冬天，是加拿大天气最严峻的时候。可是即便如此，我到现在还是非常的喜欢加拿大，甚至在我准备要申请国外的研究所的时候，也是在澳洲、加拿大之间两个难以做决定。那最后我为什么选择了澳洲呢？居然是因为我没有钱。在影片开始之前，我想要先声明，今天的这支影片是我个人经验还有心得的分享。当初我在申请学校的时候，我是拿住在加拿大半年还有住在澳洲2年的经验做比较，希望可以给正在做选择的你一点小小的帮助哦。影片的最后呢，我也会提供一些我个人的建议。当然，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到我的频道，在这里我会提供一些澳洲移民、澳洲生活还有澳洲税务的相关讯息。有兴趣的朋友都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有什么问题也欢迎你留言给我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第一个原因是气候。我印象很深刻的是，有一次我跟我前男友走在温哥华的 Chinatown， 我看路上好多的流浪汉，我心里面觉得很难过，就跟他说，我觉得他们好可怜哦，在这么冷的天气还要露宿街头。结果你绝对不会想到他是怎么回我的。他跟我说，因为 BC 省是加拿大冬天最温暖的地方，所以在冬天的时候呢，流浪汉就会全部聚集到 BC 省来。我那个时候听到他这么说，都傻眼了。我穿成这个样子，你跟我说这里是最温暖的地方，而且因为加拿大很冷，室内长时间都要开着暖气。不像澳洲这边，夏天你觉得热的话，开个电风扇勉强可能还撑得过去。我那个时候住在加拿大的时候，每一天早上起来口都超渴的。不止如此，在加拿大生活，如果你没有买车，冬天等大众交通工具也真的是一件非常非常痛苦的事情。我记得有一天晚上，我在等捷运的时候，因为那个站是户外的，所以完全没有暖气这种东西。那个时候我就一边等，然后一边不停的跳，想要给自己保暖，不然的话我真的很怕我自己会冷死第二个原因，休闲活动。因为我去加拿大的时候刚好是冬天，外面不是下雪就是冷到不行。那个时候我的室友们3不5时就会去滑雪，可是天生没有胆的我，怎么可能跟他们一起去呢？我都一直从事一些室内活动，比如说像逛街、喝茶之类的。相较之下，澳洲大部分的区域都不会下雪，所以在澳洲，包括我自己，很多人都会进行 road trip， 或者他们会去海边。当然，我觉得室外活动这种东西真的是很见仁见智的。如果说你喜欢滑雪、滑皮艇，那你就可以去加拿大，应该会玩得很开心。可是呢，如果你是喜欢去海边的话，那你也可以考虑来澳洲，尤其是西澳那边有超多美丽的海滩的。第三个原因，时差。无论你是想要移民海外或者出国读书，如果你不是全家一起移民的话，那你多多少少都有需要和家里面的人联络的时候吧。澳洲跟台湾、香港、新加坡、马来西亚最多就是差3个小时而已。假如你今天住在西澳博斯的话呢，那是根本一点时差都没有。之前我就问过我一个香港老板，我问他说，为什么很多香港人都是移民去加拿大，可是你却是来澳洲呢？他说，因为他们要做生意的关系，很多时候呢需要跟中国的厂商联系，搬来澳洲联络上会方便一点。假如你是住在温哥华，那你跟我刚刚说的国家就会差了至少16个小时，多伦多可能好一点，相差13个小时。你想想看，假如你在上班或上学之前想要打电话给家人聊聊天，不好意思，那个时候他们可能已经要睡了。我这个人因为嫌麻烦，很懒得这样不停的计算，
所以我那时候住在加拿大的时候，真的是超少打电话给我台湾的家人的。不过当然也是因为那时候不流行 LINE 这种聊天软体啦。像现在的话呢，至少你还可以留个讯息，那白天他们起床的时候就可以看到你的讯息。还有因为时差的关系，如果你是放假想要回家乡拜访家人朋友，那你也要抓个大概1-2天的时间去调时差。我个人是非常不喜欢时差这种东西，就觉得好痛苦哦，调完以后又要回去了。第4点，飞行时间。博士飞到新加坡差不多是5个小时的时间，然后澳洲各地飞回台湾呢，差不多是8个小时。可是如果是西岸的温哥华的话，飞回台湾就要大概13个小时的时间。不仅仅是飞行时间长，当然机票的价格也会贵了一点。就像我刚开始说的，我是个穷学生嘛，然后我又觉得一个人搭经济舱13个小时真的是一件很痛苦的事情，所以飞机搭乘的时间也是我当初考虑的一个小小的因素之一哦。第5点，薪资与物价。澳洲的最低薪资每1个小时是19.84，加拿大的最低薪资呢，每小时大概是15加币左右。2个地方允许国际学生的打工时间都是每周20个小时。当然，虽然澳洲的基本时薪比较高，可是相对的物价也会比较高。当初因为我是来澳洲 working holiday， 赚的都是澳币。如果我当初选择去加拿大念书的话，一来汇差就是一个很大的问题，二来因为我有在澳洲 working holiday 的经验，所以我当初在申请学校的时候，我的学校是直接给我免财力证明的。但很不幸的是，现在澳洲的打工度假规则已经变了，需要财力证明5000块澳币，可是加拿大只要2500就可以了。我觉得如果你本身想要先靠打工度假赚取一些学费、生活费，之后再留学移民的话，你可以先看看你的专业目前还有在哪一个国家的移民清单上，然后再来做决定。整体来说，加拿大有接受的职业好像还是比澳洲广泛一点。第一个，年龄是移民加分的一大要素。你现在几岁呢？加拿大和澳洲的移民都是采用评分机制。在加拿大，年龄18到35岁的申请人可以拿到年龄项目的最高分12分。可是，在澳洲呢，是年龄25到33岁的申请人才可以拿到年龄项目的最高分30分。我之前在念书的时候就遇过很多年纪小的同学，因为他们年纪不满25岁，所以要一直不停的想办法凑分数，到最后很多人待不下去，就只好离开澳洲了。还有啊，我想要告诉大家的是，如果你想要先打工度假之后再移民的话，千万不要只想说我打工度假只是为了要赚学费而已。你应该要想想看，你之后到底想要移民去哪一个国家，然后再去那个国家打工度假。因为不管是加拿大或者澳洲，在申请工作的时候都需要有推荐人，而打工度假呢，是你可以累积推荐人的一个很好的基础。你想想看，那个时候我明明是在澳洲打工度假，可是后来如果去了加拿大念书，毕业之后找工作需要推荐人的话，那我在澳洲的工作经历不就都白费了吗？第2点，缴了税以后，你的年收入还剩下多少呢？在澳洲，年收入18000以下的人是不需要缴税的。我假设你每年的收入在两地都是6万块好了，在澳洲呢，你需要缴大概1万块左右的税给 Medicare 还有国税局。另外，你的生活日常消费还要缴 GST 10%。同样的6万块，如果是在加拿大 BC 省的话，每年要缴的税大概是13000加币左右，然后日常生活消费的 HST 是15%。所以在移民之前，不妨看看你的专业在当地的薪资报酬大概是多少，然后算看看你的税后收入是否足够你生活呢？毕竟我们移民都是想要过更好的生活，没有人想要移民之后每天啃吐司，你说是吧？我会把2个国家计算税额的连结放在资讯栏里面，大家也可以去看哦。假如你现在是正在移民的路上，遭遇了很多的难关，我想要跟你说，不要放弃，一定要坚持下去，因为几年之后你再回头看，你一定会很庆幸当时自己有坚持下来。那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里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